反正你们要记得，你只要比昨天的你更进步，那你对自己就是一个交代。今年的资格赛跟去年的资格赛不一样的地方，是因为我们有九个高一生，所以今年也没有特别设定目标，就让他们去享受，然后去尝试这个舞台。就是今年的训练方式就是比较没有以往的严厉啦，然后也换个方式让他们自主更多，就是不要教练给我压力我才要去做。快啊！快啊！哇！我们距离资格赛今天几号？今天十四天，我们还有15天，所以请你们在珍惜每一次练球的时间，然后珍惜每一次不管做什么，只要在球场上珍惜